断剑重铸之日，骑士归来之时，我已经流浪了如此之久，我该怎样继续前行？前车之鉴，后车之师，越剑知其主。我的斗志还没有失去，怎样的战斗在等待着我？我已经觉醒了。和你们这样的敌人打，就算剑是断了，整个局面我也能 hold 住。选择你自己的路。